大家好，我是娟子。今天我跟着雷子来了我们村里边最便宜的休闲娱乐场所。等会儿俺俩带着男女们去看看这个场所到底怎么样。走吧，走吧，雷子。我上车。我带着你。这个休闲娱乐场所是一般老头老太太最喜欢的一个地方。空气特别好哈，风景也好。看，都是这些老大爷在这边，一般都会玩个纸牌或者麻将。你们可以看一下我们这边这个大地上哈，风景特别好，空气特别清新。走，咱去那边看人家打牌吧。你会打麻将吗？我不会。你看懂没？我不会玩的。咱去那边河边玩会去吧。中。走，咱骑电车去。中。你摄影师你们没来，这下我充当摄影师了哈。快点儿！我得叫那个摄影师请我吃饭。走。嗯。你带着我呀，我带着你。我带着你吧。走。什么？看雷哥哥帅不帅？看磊哥哥的小手表戴的真傻。一般在这边玩这个娱乐的哈，几块钱都能玩一下午哈。是。几块钱，散过来散过去。老头儿好不着玩儿。嗯。因为没事儿，大地上凉快，这树多，都来乘个凉啊啥的。是。这真是一种享受。其实挺好的，在这上面，这年纪大了，搁这上面休闲娱乐一下。是。过个。晚年生活也挺好的，挺好的。呀，到河边了呀！下车，下车，下车，别往下骑了。这个河现在，这里边是啥呀？不清凉啊，这个河。那下去吧。下一边看有钓鱼的没？嗯。等会儿啊！啊，放的这个笼，这个鱼笼是不？嗯。你买了个大的，咱也买个这小的，搁这边上放的不中吗？可以啊。